刚刚各位跨过了一条界限，这条界限呢，也是当初的设计者他用了一个巧思，他告诉你说，你从外面是凡间，你跨入一个神圣的祭祀空间。他用什么东西当界限？那有一排红砖，所以已经听过我讲十遍的人，他还是踩着那条线进来的话，那你就被淘汰了。那是一个界限啊，刚刚进来有刻意去闪过他的请举手，三位，那其他的都不管这回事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就算了。那可是我告诉你，这个东西我拿去问李千让老师，问姚其忠老师，他们全部同意。他说你这个是新发现，我们从来没看过，没有想到这件事情。所以你觉得它重要吗？你觉得不重要没关系，可是我觉得这个是应该要提的。它就是从，因为我们整个大环境它就是一个祭祀空间嘛，那它为什么要用砖？它一定有它的用意啊，对不对？它有它的用意，只是我们现在的人站在这边来看的时候，它就是跨过那个砖进来了，跨过那个砖进来。好，那我们前面讲这么多东西，都在讲它的庄严肃穆也好，讲它的祭祀空间也好，都是很沉重的话题。可是进了这个中间这个门的时候，它又表现出另外一个设计师的巧思，让你感觉它是很热忱的来欢迎你。我要找一个两手空空的，比较方便的。